这换了新设备拍出来确实不一样，后面的天也更好看了。那还说啥了，兄弟？这不得把牛肋条炖了，庆祝一下！开工，先来接点水。牛肋条直接下锅，再来点葱姜，一点料酒，锅里再来点油，再加入一点香油，放入葱姜蒜。这里是香叶、干辣椒、桂皮、八角、大蒜。焯过水的牛肉也放进去。炒香之后，我们下入清水，再来点咖喱，还有这个沙茶酱，再来一点生抽，一大勺的花生酱，再多来一勺吧。差点忘记这个山楂了，给它稍微搅拌开。哇，这个味道已经很香了。盖上锅盖，留一点缝隙，就等吧。这真的是香到爆炸！给它翻一下，准备出锅。再来上一点香菜。起火，终于煮完了，炖了1个多小时。这个白桃的还挺好喝，牛肉炖的时候就已经把我馋的不行了。哇，很软。沙茶酱跟牛肉真的很配，包括去牛肉火锅店吃的时候，也可以拿沙茶酱做调料，真的很好吃。这个面一定要让它多裹一点这个酱汁，哇，感觉比牛肉还好吃这一口面。配这个牛肋条太香了，这个酱是真的好吃。再来一口面配着牛肉，这可是牛肋条啊！别看这么大块的牛肉，但是它炖了1个小时，真的很软。哇，一定要来个大蒜，绝配！我们还有个溏心蛋，哇，半熟，加了非常多的花生酱，还有香油，这个味道真的非常浓，哇！太好吃了，真的太好吃了。这牛肉真的直接一咬它就散开了，太棒了！就是这个姜片应该早点给它捞出去。唯一可惜的地方就是这个酱汁，我应该让它多留一点，就是汤汁不要收这么多。哇，真的入口就散开。天气冷，它这个酱汁就很容易冻下来，有一种就是东北麻辣烫的感觉。最后一块了，给它多加一点香菜。香。
这个酱真的很好吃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拜拜。